方便，非常的便利。新北市去年十月推出“当我们老在一起”赖机器人服务，由于资讯丰富多元，至今已有8万多人加入。为了更贴近长者的需求，市府精益求精，在改版升级，希望长者一机在手，就能掌握新北银发服务的大小事。第一版从去年10月推出哈，我们已经有8万多人加入这个 LINE 群组啊。听说别的城市的数字都非常非常的低啊，可能这都是千人级的，我们现在已经8万多人，可见我们非常的努力，在继续的推动。今天又把它改版啊，很重要的是。很多长者的需求，我们大家可以把它加进去。这次改版的最大特色，就是与新北各大信仰中心合作，推出线上求签服务，让长者在家滑手机就能请神明指点迷津。另外，还有农民历查询功能，满足长者心灵及生活所需。我今天非常谢谢林秋山那个教团啊，这个林秋山，还有永联寺，还有我们慈惠堂。当然，将来还很希望我们其他的这些庙宇也来加入那个求这个拜拜求签呐、啊，还有我们这个，譬如说的农民历，你知道很多长辈就今天要做什么事，还先看一下农民历啊，这也对啊，今天是什么黄道吉日，可以适合怎样怎样啊，或者是该轮到要拜拜的时候，该要怎么样祭祀的时候，这些长者都非常的关心。即日起，只要加入新北市政府“当我们老在一起”赖群组，并完成线上求签者，就可参加摸彩活动。朱立伦邀请长者及民众踊跃加入，享受更便利、智慧的资讯服务。凯擘大台北数位新闻，卢荣宏采访报道。